龙龟又名赑屃，相传为古代神龙所生的第六子。也有说法称其为龙神和灵龟的化身，相传它具有招财托福和健康长寿之意。今天用这块红木中的缅甸花梨，学名大果紫檀的料，来做个龙龟题材的茶盘。有些东西就是这么神奇，正在看视频的你肯定与它有缘，要不然也刷不到它，对吧？